您好，虽然都会在聊天室自称拉雅，但实际遇到超大只、速度又很快的拉雅，只会尖叫着喊着你不要过来，我们不是同类。早知道还是乖乖当一株风铃草就好。想知道懒懒遇到真实拉雅或小强会是什么反应呢？我只会希望他赶快消失。我不知道可是如果他消失了，其实在房间内消失更可怕我真的有一次，就是我就打开浴室，然后我就看到里面黑色流星关门，然后那天晚上完全不进浴室。恐惧来自火力不足讲到这个，我有一个东西可以跟你们分享这个事情啊，是我在之前别的学校遇到的事。那一次发生的事情是什么呢？你们知道有一种东西叫做防狼喷雾。对，然后我买了，对，虽然我是狼，但是对我买了防狼喷雾，对，然后对，讲起来好怪，对，反正就是那次的时候，我们有一次也是在浴室那边，然后就看到有黑色流星在那个角落，然后我们就是整个全部那个宿舍里面大家全部崩溃，然后就是怎么办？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然后我们又没有那个那个什么杀虫剂那种东西，所以这时候我掏出了防狼喷雾，我用我坚定的眼神问向我的室友说：“这支你要不要拿去试试看？它虽然是防狼喷雾，但是说不定有用呢。”然后我就给他，然后他就真的拿去了，然后就好，他也用坚定的眼神就这样看着我说：“好，我来试试看。”然后他就拿着那个防狼喷雾对准那个黑色流星，然后一点用都没有，我们几个喷的人都会快要被防狼喷雾杀掉了，但是黑色流星一点用都没有，他就在那边，然后我们就觉得天哪，我们就赶快像逃难一样逃离我们的房间。我忘记最后是怎么解决的了耶。我知道最后他还是不见了，他还是消失了。所以我学到了什么？防狼喷雾，它真的防狼，它不防黑色流星了，它不防小强了。